冷车抖动明显，水温上来了，它就缓解了。节气门脏了，或者喷油嘴，进气支管里头有积碳，或者是进气支管有漏气了。怠速抖动，排气管突突突响，火花塞和点火线圈的问题比较大，或者是气缸失火了。怠速方向盘震动厉害，D档或者踩刹车，它就更明显。这就是 G9电老化了，超过了5年车子就建议更换。行驶中抖动，速度越快越明显，动平衡有问题，要及时做动平衡了。行驶中抖动，过减速带有咯噔咯噔的响，下摆臂胶套老化了，或者是减震器漏油了。你走弯时抖动，嘎啦嘎啦嘎啦，很有规律的响，可能是外球轮的防尘罩破了，或者是外球轮磨损了。高速抖动，底盘嗡嗡响，丢点油门它又不响，传动轴问题或者变速箱磨损的可能性非常大。抖动同时方向跑偏，可能私人定位它出现了问题了。遇到什么问题，你到评论区或私信都可以问我。